起来？起来吧，起来吧！好，吃饭了。今天把剩下的 Noble 给吃完。用 A2 奶复水。哎，我不说你又开始是吧？水培的西兰花芽苗，来颗1倍油。牛初乳终于快吃完了。来颗豹子甘蓝。给你们看看我冻的这个，干嘛？我冻的这个莓果，这次还冻挺好的。桑葚、蓝莓，再来整颗绿醇1倍。哎呀，你又偷吃了你啊！Farah 蘑菇粉，16粉。哎呦，结块了！再来点和牛，你有痘痘。和牛冻干，别偷吃了，烦死了你！是吧？